公子倾城，由卜冠精、王星月领衔主演的古装奇幻爱情剧。该剧改编自维和粽子的同名小说，讲述了古灵精怪的江湖侠女遇上了孤傲绝尘的无感庄主，两人在阴差阳错下感知互换，开启了一段奇妙的姻缘故事。由卜冠精饰演的陆氏江湖少女凌迟，在被抓捕的慌乱中错上了庄主莫倾城的马车，两人无意识的碰触，让天生无知无感的莫倾城意外的拥有感知世界的钥匙。在如此独特的感知纽带下，两人从契约绑定的欢喜冤家到互相温暖命定的恋人，上演了一段甜蜜搞笑的奇幻恋情。该剧刚刚杀青，后续有更多的消息我们再另外介绍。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。